你能不能让我好好睡个觉？你想都别想。滚！老爸，你一直教导我们，作为男孩子要顶天立地，要有男子气概。对啊，我一直听你的，但我和他变了。我是女生，奇怪的女生。哥，这个蜗牛你拿回去玩吧。玩个鸟！王鸟也行，最强蜗牛新职业王里鸟上线了。这王里鸟能化身6种形态，点击左下角就可以跟我一起玩鸟了。你真是个鸟！还有啊哥，老爸说了，一会儿叫你把家里衣服都洗了。我不洗。不要没点关注。